给我一个赞，订阅，分享我。你像这个是樵夫啊，这个画作中去呈现樵夫很特别的那一面啊。这位画家是霍德勒，瑞士20世纪初期的画家。大家可以看得到，光从这样的一个整个一个线条中，就可以呈现出那个简洁有力啊。你看非常有力道。但是描绘的东西并不太复杂，你一读就懂的一个东西啊，虽然这天空是一抹蓝，好像是那个意思跟我们平常写实看到的不太相同，但是那个无关紧要，不是说会影响整体的状况。它的力道，我们光从它这个脚部的那样的支撑，你就可以感受得到。你看这个两个脚的支撑啊，右脚那个是脚尖。在那个地方，左脚是脚跟顶在那个地方，所以那种用力的一个状况，身上的一个姿势，你看这里是顶住，这边是要挥过去的那个力道，两边肌肉所使用的并不太相同的一个状况，画得栩栩如生啊。然后整体的那个人的那个倾斜度，你要用力，肯定是要先把这个力量挥到。放到后面这个地方，再往前去的一个情形啊，所以这样的一个从这边的右边的脚尖到手上面的斧头的这个前面的一个地方，形成一个非常有力的一个对角线，从左上到右下这个地方来，所以那个力道似乎就能贯穿这样的一个画作，让我们感受很深刻。可是你有没有觉得怪怪的？用了这么大的力的樵夫啊，怎么去砍一个？这么细的树木啊，这么细的树木，虽然这里我们可以看得到，它确实有这样这个力道，着力在这个地方的一个状况，可是干嘛那个木头是那么细啊？那干嘛用这么大的这个力道去挥呢？其实这是一个象征主义的意思啊，他要特别去强调那个农夫的那一份的一个力，所以把其他的事情他稍微简化一点。主体刻意去强调出那个农夫的辛劳，那一份的一个艰辛，那一份的一个好像受到那么样的困苦，依然可以呈现出在脸上那样的坚毅不拔的那份的一个志向讴歌的意思啊，所以把农夫、农民、劳工这一部分的一个阶层的讴歌度，用这样的一个。人物的一个造型啊，让大家感受的非常深刻，所以在这样的一个画作，我们更可以读得出他原来背后的意思是什么。他为什么会画这幅画？跟瑞士的中央银行有关系。中央银行为什么请他画这幅画？因为他要做钱币啊。所以瑞士你可以看到这个国家的进步啊，它的金融业是举世闻名，20世纪初期已经是不错的发展开始啊。那你看，竟然请一个艺术家来去做这样的一个城市这个铺陈，让纸币代表着更多更深层的人文的一个涵养，跟他背后所需要去敬仰一个对象。他那个对象不是画某一些政治人物，而是。这样的一个无名英雄啊，这是让人家非常感动啊！所以他为了刚刚那个，都是在20世纪初期的瑞士的银币上面，瑞士的钱币上面，把农夫的刚刚是樵夫，这个是在收获的那个过程中的那份的一个辛劳用钱币、用纸币来去呈现出他们瑞士人民对他们的一个尊重啊。谢谢大家，记得订阅、分享哦。